世人轻蚱蜢，为草间游虫，修路折雕。然其浮土碧兮，形若枯槁，百禽莫窥。振翅成云，蔽日千里，今亦避其锋。卵藏冻壤，待春雷破折，生生不息。足起洪荒，半龙兽同代，巍巍独存。念9秒间，乃知天地至微者，常有生息之道。